拍明星结婚照。哇，这个是我喜欢的刘诗诗和吴奇隆。对，哇，谢娜张杰。对，哇，那个慕容荣海的姐姐。和谁啊？邓超。对，啊啊，那个周杰伦跟柯凌。对，啊，他长得可漂亮了，就是那个乔达，那个向太的儿子。谁啊？向佐。和谁啊？向佐和他的媳妇儿。向佐和郭碧婷。对，何鸿燊的女儿何超莲和那个杜湘。对。哎呦我的妈！何晶晶和她老公，这我真的不知道呀。是谁呀？